我跟他刚才在那个线没有违规，手不要一直抖，关你什么事？关你什么事啊？关你什么事啊？警方要对骑士开单，男子却突然暴气，在马路上大吼大叫，觉得自己没有错，还跳针呛远景，关你什么事？为什么你被开我这样还要持续骑车呢？不是，我要上班啊！上班跟你家人，你可以骑脚踏车啊。我上班地方那么远，那你跟家人讲啊。可以通融一下吗？为什么要通融？为什么要去？为什么不开啊？开啊！未成年男子被发现无照驾驶，更小灯秀 key 大崩溃，高分贝狂轰警方，还要拿手机搜证。我觉得很不理解、啊，为什么放暑放寒假期间，你被开五次了，还敢无照驾驶，跟骂警察、啊？警方背后超无奈，地点在彰化和美路和路五段。警方看骑士行为怪怪的，上前盘查，没想到是未成年累犯，被骂还要帮父母教育教育。那万一你无照撞到别人怎么办？哦。抢业绩哦，抢安呢哦！人家根本就不缺你这个业绩，因为他自己本来就自己违法在先，然后其实不应该这样子对公务人员讲话。无照驾驶一次就是罚12000，还不含前面的五张罚单。少年寒假打工辛苦赚的钱都要打水漂，但违规就是违规，警方依法开单绝对站得住脚。记者陈尚成、高云杰彰化报道。我是陈志根，从踩在风灾的摊方断桥，到卫星云图背后的天气预报，棚内棚外的采访播报经验持续冲击火花，督促我报道真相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